我们看这题目，指两颗不同公式骰子一次，是写出点数和不大于5的事件 A。 好，那么这事件 A 这集合里面的元素我们以括号来表示，那么这里分别是这两颗不同骰子它出现点数的情形。那么我们要点数和不大于5，所以呢我们在这里这一个从1点开始，那么这里有11 12 13 14。好，那么接着这里是两点的话，那么这是21，然后22，然后23。接着这里是三点的时候，那么这是31 32。好，那么这里是四点的时候，那么这是41。好，因此呢这点数和不大于5的事件 A， 这里面的元素有这1 2 3 4 5 6 7 8 9 10，总共是10个。这个答案